加深一点的绿色在旁边，你不要全部涂深，就一半一半，然后再一半。幼稚园的时候，爸爸都会常常会拿日历纸来陪我一起画画，然后都会画很可爱的图案，我也跟着画，然后我就喜欢上了画画。因为现在爸爸看不到，我想要画画给爸爸当爸爸的眼睛。做个代志，啊，胃疼，都转来，带转来都，妈阿妈，我转来了，实在真乖啦。伊每工转来就是拢安尼啦，做同款工课，跟恁爸爸去庙啊去佚佗，要跟恁老爸啊就对了，我要做伊的目睭安尼啦。以来都很努力地照顾着我们三个小孩子，是妈妈那份坚强的心让我一直坚持到现在。在爸爸刚过世的那一段时间，会让我很难过，很想哭。还有最近在跑步啊、跳舞啊遇到瓶颈的时候，也是会觉得很难过，但我还是要慢慢地努力，慢慢地去克服它。静秀呢，在我心目中是一个很负责任的孩子。然后虽然他是，低收入户，房子是租来的，但是他也，自己很上进，努力想要改正这样子的生活环境，所以他先从自己做起。我未来想当一个医生或是律师，自己有那个能力可以帮助社会的人，就像是现在那些帮助我的人一样。蒙建安他是一个很心思细腻，然后心里头非常柔软的一个孩子。我现在很感动的是，他的表达越来越完整，越来越精彩。那在这个时候，他告诉我们一句话，他希望能够帮所有自闭症的人能够发出他们的声音。很平庸，但是我看到那些厉害人，我没有时间可以怠惰休息。然后渐渐的，我也找到我自己的兴趣到底在哪里。对我而言，当我遇到挫折的时候，我会告诉我自己，可怕的事不是世界上有很厉害的人，而是那些厉害的人都比你还要努力。别忘了
忘了你自己的热情，别让你的热情感冒了，因为热情其实是你做所有事情最初的梦想。很开心能够进入建立这个大家庭，因为这个运动其实带给我很多的信心。遇到最大的挫折当然就是身体不方便啦、啊、有时候我会想说为什么身体就是会有残缺，然后跟一般健全人的不一样，可是我也没有想说要放弃我自己，因为我会一直告诉我自己说不要放弃，然后你要相信有一个信念，只要你相信，希望就会在前面等着你。让我很难过的就是有时候常常失误，然后我都是去比较安静的地方静一静，静好之后再回过去练习，然后就有时候手感就会来。平生在我心里头应该是一个很任劳任怨然后乐天知命的孩子，有时候像个小妈妈，有时候像个小老师，就觉得她好像每天都有做不完的事，可是其实我知道她其实还是一个很小的小孩。就是有时候就很羡慕别人有个美满的家庭，可是后来感觉到妈妈的辛苦，就会不会再这样抱怨。小时候我的家庭就是不像其他同年龄的小孩子那么好，然后家里常常有所变动，然后那个时候我其实没有自信，其实常常不跟人家打交道。刚开始我可能就觉得跆拳道只是我一个兴趣而已，但最后发现跆拳道是我就像生命中的一部分一样，是我的专长。最感人的应该就是他的态度，他在全国赛的最后那一场比赛，脚已经受伤到防护员都建议他不要再上场比赛，那其实他有冷下心来告诉教练说我可以做到，你一定要让我比最后一场比赛。有跆拳道之后，我也有我的目标。未来的话，我想要继续走跆拳道这条路，然后将来也可能像我们教练一样，继续培养一些人才，能为国家争光。